我们是12点04分上的船，船要下午4点才开，所以得找些事情做。除了逛逛，就是吃中餐啦。Windjammer 防风罩自助餐，今天的食物就像一般美式自助餐，汉堡啦、香肠啦、意大利面啦，没什么特别，所以第一天我还吃得很保守健康。我们现在照说下面要松掉了，我们要准备走了。今天 delay 了很久，因为有些客人好像在机场被 delay 了。你可以看到松了以后呢，那个绳子船会慢慢收回去。靠港的时候，那绳子要怎么拿出去？Good question. I don't know. 射出去吗？射出去，所以大家要闪这样子。水涡轮出来，表示我们要准备开始有速度了。他们这边早上6点钟把前一批客人下来，10点半开始让人 check in 到船上来，一直到现在4点40分了，晚了40分钟。哦，开始喷水了，我们要准备走了。现在出发了。看有很多人在招手，拜拜。离开了前一赛程，所以在场速度还蛮快的哦。你可以看到水纹的方向，所以知道我们正在转向。这是码头了。的最后，开了。相对速度，这个船其实蛮快的。店长的回应会其实是司机聊天，他说他住在大概20-30分钟的地方，稍微好一点，不是因为住这个看美丽的温哥华最后一眼。晚上7点，我们吃晚餐。第一天也很保守，每个人只叫一样前菜、主餐和甜点。前菜的部分，王先生叫的是番茄汤，我的是蟹肉堡，味道很规矩，不过可以吃这么大的蟹肉堡就很划算了。主餐王先生叫的是香煎鱼排，没有说是什么鱼，希望不是什么烂鱼，味道一般很规矩。我叫咖喱菠菜番茄辣腌嫩煎鸡肉加印度薄饼，味道也很正常。甜点是波士顿派，上面有巧克力酱，里面有我们都爱吃的厚厚的鲜奶油层。我们现在照的是夕阳。超级大，冷死了！把外套穿上。
晚上在船上晃的时候，看到另一艘游轮，船上亮着灯，很漂亮。经过撞球台时居然没有人，所以我们打了几局。随着浪的大小，有时候球会乱滚哦。你看了月亮。呀，月亮的上面，现在可以看到银色的月光洒在船的浪上面、海上面。我们在快速的往前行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月光照在浪上面。Good morning， 大海。早上我们速度很快往前行，旁边已经没看到房子了。昨天半夜的时候，我们经过峡谷，可以看到海峡吧，可以看到旁边很高很高的山的影子，但是我们看不见都有什么。今天就完全开阔了，都是大海。本来很担心今天一天不下船会无聊，但其实我的行程满满的。早上先上健身课，再用跑步机半小时，跳 Zoom 吧，参加数独比赛，排队领免费的水钻项链，享受按摩体验，泡水疗池，一天一下就过啦，又充实又放松。今晚是正式晚宴，由于是第一次参加邮轮，我很认真对待哦，穿了新鞋和新衣服，也自己照了许多相。其实船上很多人都穿得很随便，穿牛仔裤的也有。虽然觉得在船上买照片很贵，但我们仍买了一张纪念，可以看到我们的船的样子。今天的餐点很好，前菜的部分我叫了昨天就想试的法式勃艮第蜗牛，与记忆中一样好吃。我先生叫的是烤法式洋葱汤，美味的牛肉汤配焦糖、洋葱和香草面包丁，上面有融化的格鲁耶尔甘露，没有像美国本土的那么咸，味道也不错。王先生叫的主餐是香煎香草鲑鱼，配辣根芹菜泥、荷兰豆和奶油柠檬酱，既健康又清爽。我的是烤牛里脊，配奶油洋芋泥、芦笋和浓郁的胡椒酱，肉很软，酱的味道也足。因为他几乎每天都有，我后来又叫了几次。王先生忍不住叫了第二份主餐，是他很想试的海鲜意大利面。海鲜果然不少，不过这也是我们堕落的开端。从这天起，我们就一人不只叫一样啦。甜点是烤布蕾，分量够大，我们分着吃。晚上看完表演后，我们又跑到夜总会去参加无声舞会，一群人戴着耳机在寂静中狂舞。我很久没有跳舞啦，这一场淋漓尽致，晚上很容易就睡着了。